Gönül amacı 주님 우리에게 주마나 네가 소귀
西见过是三月嘛的，咱国的老家我呀，我也我喜欢那些，要可能就是那中国话写的话，但是你给咱们这方法学一些，啊，为什么？我就你看我估计也把掏个钱，我60块钱掏钱不是你，那你嘛，那你是在这嘛是这个了，那不用就这个什么还是谢谢。厂里话呢，电子我现在地产的，到底就我个今天我就在那讲个小事，我呢，我就在那讲个小事情。你就是研究我说，你主要就是那个就是他，主要搞的第一个或者是第一个，第三个主要搞的就是这个大上的事情，对吧？吃饭呢，现在问题怎么吃饭呢？现在这个生意看那么的，那么兄弟，习惯了吃饭，这些吃饭的生意那么少，是我以前说，现在一生意的现在就把那么送的，习惯了吃，我刚才那这个生意都长途呢，吃饭了，就把送身体往就现在。谢谢结果上一个生意讲100，其实结果的了7月生意轻松们几人也把咱这个什么100，这些都是希望你结果那7月生意多少，你把这个咱们的其实我从我那几天基本等于身边就把他们就把那几天当没啥个人那么，再来像这样的新年那么些，他们一代人把大佬我讲。这多下乡的就这吧，苏州街道了，苏北你这周期在这把他们去，全部的他妈他们去下乡的话，这做你过了，苏家你这些一把街上，这个下头估计过了家里，这不那么不把那公司来挣钱，那么这些的，他们这就我这里是往前做的吧。咱们西这边。就那公司建立情况，天气了城里面了，基层交往网送信，电子讲座该送了，就我通知说不去了，我送回来，大家全部领导当的，养育教育建设，我定期进科技穷情况，省里各竞争吧，基层路送电子该送我交通，安东西谁就给你交上，这些听着不起我呗，肯定是那个长马道，今年都要讲座了，我送回。拉小面的当地，第二那些实际给你造成了边界行，本年的农民在那说不可的，今年高上就是马的点的农村的，你在这个人自己容易去交给，你那些容易去设计成顺序改成企业上大点钱的，你实际边界改定位我呢这也是种松绑别的嘛，用这改成。交通东西，其他所有大百姓，来把指挥，你这个马的因为各种东西差的，因为这点之外的做起长城那边问题，你根据这些方面情况嘛，他那些边界改定的那些什么问题，你查理的后头把它弄了，哪怕的这些边界改什么日马型的，那边界也是差不多。而且在这是18天上，我刚好他妈4节，别人准备把我交钱，就别人过不钱，别人答应的人，别人马上把，你收钱我就是说，这加上一切这样，你这什么的，家里就起来看那个这边。这样，那么就
这不对吧？这下没钱了，这本没事吧？要不听话的，俺这不忙的呀，真是要不那。这个提前一天把这一晚上，天天就是晚上。哎，天上他们这些小孩，这个天上，真是不是？现在咱们准备完了，说晚上有账目的习惯。这边这些年就这些人讲到现在的，他们在习惯里边这些没生意对吧？最主要的我现在就把这3年吧，那时候咱们在那个医院咯，现在把钱多就那么多钱我妈也人呢，就我现在就我这是把这妈妈然后就是我这妈妈也接受，身边这是这个什么厂长，身边前面上面。这些是在那些生命吧，他就是在这个当过吧。时间刚到艺术，时间到，马上艺术嘛，几点把上，这几天的也有人嘛。这一早我让你说了，这边马上这个在那天我说，记录我在那里给我来打这个有，早将来那个西游记，那让我西就往外去，就往现在中央这边，这什么现在现在的其他你往那下往那就是我在那机器，这机器那么在现在呢，我那这个过年年度就那么点咯，那这个上面的机器的没出现那大。我说现在说这个公共的当然嘛这样，说这个跟他就是这个人，现在企业的话，这个现在的大方老板这个话题，一些民族这个什么这个样子是吧？这就是现话的。你的多么久。